位好，欢迎各位收听我的节目。今天呢，我来聊一聊跟中国有关的那些事儿。那什么事呢？当然是跟中国很多被黑的事情有关。那中国为什么这么容易被黑呢？其实就我的观察，我觉得几句话可以讲完，就是自从二战以后，以白人为主的世界利益垄断分配方式，正因为中国的逐渐强大崛起，而把这个垄断的游戏规则逐渐打破。也就是说，白人的利益他们本来是垄断的，但是因为中国的崛起，他不愿再遵守以白人为主的这种对全世界不公平的分配方式，所以呢，中国才被所有的白人的利益集团群起而攻之。这就是这几年为什么中国一直被黑的原因。就拿最近被台湾媒体炒得沸沸扬扬的中国驻吉里巴斯大使唐松跟他的人肉地毯事件来谈好了。我觉得这个新闻现在已经被台湾的媒体无限上纲的炒作到违反人权，或是中国霸权，仿佛这一张照片所透露的讯息是想告诉全世界说，你看中国多么的霸道，他们连大使下飞机都要求当地的小朋友要躺在地上做人肉地毯，供中国的官员从上面踩过去。我们看到现在全世界所发出的讯息，是不是有这样的感觉？可是我觉得，只要你是一个稍微有理智、有智商、脑子不进水，而且不对中国有偏见的人来看这个新闻的话，你难道不觉得奇怪吗？我觉得今天很简单的一个道理，任何一个国家，他会莫名其妙的叫他的老百姓躺在地上给任何人踩吗？以现在全世界网络媒体以及全世界新闻媒体的发达程度，我相信再愚蠢再愚笨的领导人，他也不至于干出这么荒唐的蠢事。可是那为什么这张吉里巴斯小孩被中国大使踩的照片他会在全世界流传呢？我觉得真相应该只有一个，就是应该如中国外交部他们所说的，这是吉里巴斯当地对一个贵宾欢迎的最高的一个方式，这是当地的传统风俗。只不过呢，我觉得吉里巴斯当地的官员他们可能犯了一个错误，他们想对中国示好，结果呢事过了头，也就是他们把这个事情做得太超过，感觉有点巴结了。不过我觉得奇怪的是，为什么这件事情大家都在谴责中国的官员，可是却没有任何一个人去谴责吉里巴斯的政府官员呢？今天叫这些小孩子躺在地上的，难道是中国的官员吗？当然不是啊，应该是吉里巴斯的官员，他们才有可能指挥得动这些小朋友嘛。难道中国的官员现在已经这么厉害到，他们到任何一个国家，他们不用透过当地的官员或是当地的政府，他们就可以任意指挥当地的百姓，你要躺下、跪下或者趴下吗？中国现在有这么厉害吗？相对的，全世界有这么贱的国家吗？有这样的国家的话，那我觉得中国你何必还要武统台湾？你只要对台湾发命令，叫蔡英文下跪就可以了嘛。所以整件事情，我觉得只要拿台湾来做例子，我相信台湾老百姓你们脑袋就会清醒一点。什么样的例子？就是假如我假设今天中国官员他来台湾，他跟台湾的老百姓或领导人下命令说，哎，我来，你们全不要躺下，让我在身上踩的话，那请问假如台湾的老百姓或者领导人你答应的话，那整件事情应该是怪中国的官员，还是要怪台湾的领导人跟台湾老百姓自己贱？第二个就是，那假如台湾的政府官员跟老百姓不答应的话，是不是才是一个台湾政府跟领导人该有的反应？所以呢，这整件事情这样讲是不是就很明白了？今天为什么吉里巴斯老百姓他的小孩要躺在地上给中国官员踩？这个道理不就是一模一样吗？这绝对是当地的官员、当地老百姓他们自愿的嘛，要不然他们可以不要啊，因为那才是一个正常国家的反应嘛。那吉里巴斯为什么没有一个正常国家反应？一定是有一个超越我们现代人难以理解的风俗习惯。比如说爱斯基摩人，他们有时候为了要招待客人，他们会叫自己的老婆去陪客人过上一夜，这样的道理是一样的。也就是这样的一个风俗习惯，或许才是造成今天吉里巴斯跟中国他们在外交的这个礼仪上所造成的一些误会。因此呢，这件事情其实从头到尾，假如要归咎责任的话，中国大使你可能要负20%到30%的责任，因为你身为一个大使，你应该有点 sense， 知道说现在全世界媒体这么发达，你这么做难道你不觉得观感不好吗？所以呢，你在事前的联络可能没有联络好，你并不晓得吉里巴斯会演这么一出给你看。可是呢，我觉得你的反应也不够快，因为假如你是一个合格的外交官的话，你在当场就应该拒绝吉里巴斯用这样的礼仪来欢迎你，或是要求对方换一个方式。假如你当时这么做的话，我相信这件事情现在就不会闹得全世界都拿这件事情来攻击中国政府，说它是一个违反人权的政府。
而最该为这件事情负责的吉里巴斯政府官员，他们在从新闻发展到今天，却感觉好像完全消失不见，因为全世界的媒体，他们现在为了要抹黑中国，为了要打击中国，为了要妖魔化中国，他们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像这么简单的一个，根本就是吉里巴斯政府他们自己官员出的纰漏，可是现在却全部把责任都归在中国政府身上。我觉得像这么一个用简单逻辑就可以把事情想清楚的事件，可是西方的媒体、西方的强权，他们就是故意要用误导带风向的方式来欺骗全世界老百姓。这就是一个全世界的强权，尤其是白人强权，他们要抹黑中国、扭曲中国、打击中国的一个证据。而可悲的是，在民进党领导下的台湾政府，他们明明跟中国是属于同文同种、同血同脉的中华儿女，可是呢，在这件事情上，他们却选择当西方的走狗，不但跟西方的这些主流媒体同流合污打击中国，而且呢，还添油加醋，想要在这件事情上在岛内形成风向，把中国再塑造成一个强权霸道、穷凶恶极的国家。其实话说回来，由民进党在台湾豢养的这些无耻的绿色媒体，你们怎么还有脸在吉里巴斯人肉地毯这件事情上对中国说三道四？你们看看你们自己的蔡大饭桶总统。大家要是记忆犹新的话，我们应该记得好几个月前，加拿大的一个政府官员他来拜访我们的蔡大饭桶总统的时候，他坐在蔡英文对面，他的姿态是长得什么样子？假如大家不记得的话，我拿这张照片给你们看，来，大家看一下。这张新闻图片在当时是不是引起了轩然大波？可是我们当时我们正义感十足的台湾这些王八蛋绿色媒体，请问一下，你们有挺身而出为台湾争取台湾应有的国歌吗？请问这个加拿大官员他这种翘二郎腿、腿开这么开的一个这么不雅的坐姿，面对台湾的领导人是一个女性的状况下，请问一下，他这样的一个坐姿是尊重台湾还是不尊重台湾？假如大家也觉得这是一个不尊重的举动的话，那请问同样是不尊重，把人踩在脚底下跟用不雅的坐姿面对女性领导人，不都一样是不尊重吗？可是同样都是不尊重，为什么你台湾的这些绿色媒体，你们对中国就严厉谴责，可是对西方白人官员就轻轻放过？不但轻轻放过，你们这些绿色的无耻媒体居然还拿出了很多以前的外交上大家都翘二郎腿的照片来为这个西方的官员掩护。因此呢，中国的发言人赵立坚他讲的话对呀，能干出这么下贱无耻又不要脸的媒体，那除了收了钱以外，我实在也想不出任何原因了。而且呢，我刚才收到最新的讯息，我没有想到现世报来得这么快，台湾的你们这些绿色的无耻不要脸媒体，你们赶快拿手打自己的耳光，而且打得越用力越好。为什么呢？因为台湾的外交部刚才已经自己承认，像吉里巴斯这种人肉地毯，其实台湾自己以前也走过，只是你们媒体没有报而已。所以台湾你们这些绿色的不要脸媒体，你们拿了权居然还这么不用功，没有查证就开始对中国大陆发动抹黑、发动攻击，现在好了，搬石头扎了自己的脚，我看你们现在除了吃大便自尽以外，你们应该没有脸再活在这个世界上了。而面对民进党为何如此数典忘祖、自甘堕落的宁愿当西方的走狗，一天到晚对中国叫嚣，但是却不愿做堂堂正正的中华儿女，我觉得这一点要是大家觉得不明白的话，或许大家看完以下我放的视频，大家就可以明白了。好，我现在放视频给大家看。看到这边，我相信各位听众你们已经懂我的意思了，谁是狗，谁是主人，谁是台湾，谁是美国，我相信这段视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好，今天节目做到这边，谢谢各位收听。